终身成就奖得主是张小燕女士。恭喜益智及实境节目主持人奖的5组入围的这个组别哦，包含是吴宗宪、陈汉典以及露露、黄路子英，还有第2组的入围是浩子以及乱弹阿翔，还是林哲熹以及洪都拉斯，还有温升豪，他们都是以《我们与恶的距离》当中的精彩表现获得了评审的肯定。是李信生死结切缘是他的作品，再来是张宁客家剧场日剧时代的10种生存法则以及曾沛慈《我们与恶的距离》。恭喜以上这几位戏剧节目男主角奖的入围者，好，我们掌声恭喜这9位入围者，包含是江星辰的20之后。因为女配角的表现其实非常的抢眼，娱乐剧里头包括周采诗啊，或者是谢琼轩，或者是陈瑜，其实都在我们的热烈的讨论范围哈。那但是我想就像比如说一道菜有一个辣椒，其实很容易被凸显出来，但是你在细细品味的时候，就会有不同的层次。这样讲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他们的角色都很迷人、很精彩。那但是我们在到了比赛的时候讨论的事情就更复杂一点哈。那不止角色的精彩，还有他怎么诠释，他诠释中间过程中几个转折，大概该怎么处理，那他做到了一个什么样的样子，大概都是我们讨论的。那谢琼轩他有2部戏都在我们的讨论范围，那我们最后决定给菜头梗，让他在这个项目入围这样子。任何角落都没差别 ，Don't you stay， 陪在我身边，无视这世界任何风烈。In this world gonna love you if you don't love yourself。我现在急着想要厘清案情，我想要破案。那就赶快呀！我的心情真他妈的后悔。就算真正该死的人吧，他也应该跟我们有一样的人权。我今天要跟你们介绍的好物呢，就是这2样。当超神速超兽灵神物组合，在跑啊！迄青水袂安尼啉，阮伫美国拢安尼啉。袂用的，过瘾。你暗时要去投案？我就唔敢玩。你在给我看这种书啊？你对得起我们吗？啊！这社会上大家都在忍耐，一时的忍耐换一辈子的幸福，这很值得啊！撑下去啊！撑下去！撑下去啊！撑下去！